菲是 Girlfriend 组合的舞蹈担当，性格爽朗，人缘好。黄云飞因为鼻翼太小，鼻腔窄，看起来很挺，而被造谣整容。但是人家的鼻子确确实实从小到大就是长这个样子的，真的好冤哦。黄云飞不仅人长得美，还是个私服达人。白色的衬衫搭配黑色的领带和双排扣的修身短裤，利落有气质。格纹衬衫搭配浅灰色的运动短裤，秀美腿还有很清凉。这一套浅色系的穿搭，真正意义上的贯彻从头到尾。他还蛮适合浅发色的，很惊艳。白色的衬衫搭配奶白色的高腰裤，简单时尚，碎花连衣裙，复古的版型很公众。这个皇冠还有尖头玛丽珍鞋也是，黑色的 T 恤搭配高腰的格纹半裙，一双白色的凉拖，慵懒随性。一字肩的露脐灯笼袖上衣搭配高腰的直筒牛仔裤，成熟女人味一下子就立体了起来。一条豹纹短裙搭配纯色小衫，一头波浪卷发更添女性软萌魅力。更多时尚资讯，欢迎订阅时尚风向标。